持续关心小犬台风直扑台湾，气象署最新预估，台风中心将会在明天上午登陆，为全台带来明显的降雨，尤其华东地区恒春半岛可能会出现大豪雨等级的雨势，也提醒民众要多加留意。另外，还有气象专家分析，如果小犬台风登陆，将会成为暌违16年的10月台，也显示了台湾并未正式进入秋季的天气形态。海浪一波波冲上消波块，台东富冈渔港出现阵阵长浪，黑夜中仍激起明显的白色浪花。小犬台风预测路径再修正，气象署预估5号早上台风中心在台东沿海到恒春半岛之间登陆，4号、5号这2天将是风雨影响最明显的时间，降雨热区也曝光。花莲以及台东这边的，还有在屏东以及恒春半岛这一带都可以看到局部大豪雨等级的降雨。台东县这边呢，预估的雨量也会来到500毫米以上，这是属于超大豪雨的等级。小犬台风中心如果登陆，将成为罕见的10月台。回顾台湾历史上10月登陆的台风，包含2004年纳坦、2005年龙王，以及上一个2007年登陆的科罗莎台风。而小犬是否会成为暌违近16年10月登陆的台风，仍有变数。目前不是很确定是不是会直接登陆哦，就是绕过恒春半岛的南端，也是有这样的这个机会哦。是10月份台风要登陆台湾的，代表说我们还没有正式进入到秋天的这个天气的环境。小犬台风变成巨犬扑台，民众要做好准备，小心防范。记者综合报道。